村长，这个是心脏中心大家给您的鉴别礼物。哦，周主任一个一个去找人签的，所有人的名字都在上面了。哎呦，这是太温暖的礼物了。就算您患上新的白大褂，动力医院心脏中心的每一个人都会一直陪着您的。太用心了，我会好好珍藏的。这个是大家的礼物啊，我私人还有点小礼物给您准备了。您看，给您准备了一些水果。每次到您办公室来，您都请我吃水果，挺不好意思的，买了点给您尝尝。我都吃过了，甜的。哎呀，小林啊，你可是有点见外。我跟你讲，以后啊，我还非常欢迎你到我那儿去吃水果的啊。好。其实呢，同在临床一线，我们以后见面的机会还是很多的。其实也不用以后啊，是不是？啊？可以说。说什么呀？他要跟小然求婚了。真的？那可太好了。是，保密啊，院长，大家还不知道呢，我还在想方案呢。好，保密。到时候一定给您送请帖，请你喝喜酒。我一定要来的。您来就做主桌，做主桌，大红包。做主桌大红包，耶！啊，真好真好，小林都要结婚了。你们两个未来的从业生涯还会很长的，而且也会遇到很多的挑战。但是我觉得你们好搭档的初心不要改变。还有小然，你们三个啊，要好好互帮互助。一个人的力量永远是有限的，只有相互支持，才能走得更远。一定。他真的送了崔媛一筐橘子啊！这么大一筐。是他的风格，又搞抽象。崔媛一直像个大家长一样，这一走都不知道下回什么时候再见面。也许很快就能见了。希望啊。以后的事儿谁知道呢？你跟林毅以后什么打算？怎么突然问这个？一直都想问。我们俩挺好的呀，说不定哪天一冲动去领个证，就像梁美跟鲁大东那样。这么草率吗？你放心，我不是被恋爱冲昏了头脑。我知道，有一定概率在未来的某一天我会失去他，所以就过好当下。更重要的是，无论我和林毅能够走多远，真的有那一天只剩下我一个人，我向你保证，我可以继续好好的走下去。我知足。你想清楚就好。我想的还是挺清楚的，我甚至都没有侥幸，也没有贪婪的希望一定能够白头到老。如果我和林一可以一起走到满脸皱纹的样子，又或者说我走在他前面，那我都算是赚到了。你别胡说。哎呀，做我们这行的这些还想不通吗？那你们俩要是结婚，你有想过是办中式还是西式的婚礼，还是干脆不办了，直接来个旅行结婚？就咱们心脏中心一个萝卜一个坑，如果我和林一一起休假，那盛主任不得疯啊！不过仪式嘛，我还真的没有细想过，但我希望是春暖花开的时候。真到那一天啊，你肯定是第一个知道的。结婚那天，应该是你陪着我。音乐一响，门一打开，我搀着你的胳膊，
你陪我走上红毯，一步一步向它走过去。又或者是音乐一响，门一打开，你陪我站在红毯的这边，看着他一步一步地走向我们。这个比较好。怎么了？哎呦！不管怎么样，鞠躬倒茶的时候，你一定要坐在那儿等着他，恭恭敬敬的给你敬一杯茶，正式的叫你一声哥，千万不能放过他。必须的。嗯，春暖花开，念经吧。别哭了。不哭了。于爱珠，上午在家晕厥送院，平常有什么心脏不适的情况吗？哎，你不要问他，他不知道，你问我。康复医生呢跟我说呢，他叫我每天扶着他走来走去走走。这几天啊，扶着他走几步，他就喘得厉害，气憋在这里上不上来。喘憋是逐渐加重的吗？哎，对，现在好像越来越严重。前几天我想带他到医院里去看病，我呢网上挂号我又不会，打电话也打不通。1年前小中风，除了半身不遂，还有别的后遗症吗？后遗症好像越来越不认识人了，越来越糊涂了。啊，他过去生过老年痴呆症的。老年痴呆多长时间了？这句话时长了，要5年了。5年。那个时候呢，他发病前面好像颠来倒去，后来就五脚蛮缠，再后来呢，他就不认人了，连我也不认识。他饭倒知道吃的，但是大小便他不知道了。我在想啊，如果说像养小孩一样的，我不问你的你就先别那说，他顺着我的思路走，好吗？对，好的。我问你什么，你回答什么。好的。门诊病历提到他有糖尿病，目前用药规律吗？都吃些什么药？他吃2甲双胍。2甲双胍。后来中风以后呢，他吃阿司匹林。家属呢？儿子、儿女都来了吗？我一个儿子在深圳大公司工作，忙得很，经常加班，走不开。儿媳妇呢要管着2个小孩，没空来。现在年轻人啊，压力也很大。门诊已经做了初步的检查，提示他主动脉瓣可能有问题，但需要进一步确认。我一会儿给你开个单子，上面有需要做检查的各项的目录，你就带他去做。还有，糖尿病就不要吃芝麻糊了。啊，这个护士姑娘，你们这里怎么请护工啊？问护士台，我不是护士，我是医生。哦，不好意思。可以叫我叶医生啊。你们准备一下吧，先带他去做个心超，就在这栋楼里。好的，不好意思，对不起，不好意思。糖尿病不能吃苦，人家医生为你好呀，你。救命！救命啊！不要叫，人家医生在做呀，你做完了回去吃芝麻糊哦。好，我就看一眼啊。好的，好，手把它睁大。面哦，吃面，隔了周是后壁增厚。快了，好，救命！好了，医生说好了，好，来，谢谢。小心，好。做成雕了，做成雕打跑了，打回山东了。检查做好了。做好了，谢谢。赶紧休息吧。我知道，吃芝麻糊啊。好，当心点，来。你们看见新的副院长的公示了吗？
虽然说王院长同时监管着心脏中心，但是他并没有像崔院长那样任心脏中心的主任。那你们想一想，那这个位子是空着还是怎么地啊？这就好比什么呀？这就是根鲜嫩可口的大萝卜，你就摆在马车前边，你让两个头马呀，你就光看着，你吃不着啊，那你就只能使劲往前奔。那我听说啊，王院长也是心外出来的，之前好像还做过盛主任的代教。从某种角度上来想的话，或许对心外是有好处。嗨，这是我们这种夜班费150块钱的人该考虑的事儿吗？骚哥，几点了还早？这2点了都。哎，你今天不跟林主任谈啊？这周开始我当住院组，刚去找方医生协调2床位。恭喜啊！说点正经的，你住院总了，那林主任台上就少一个人啊，谁替你啊？小杜，那个林主任新进的小粉丝上来就被钦点上台那个，就是那个什么大学？镇通大学。你说像这种18线双非医学院的都能进东丽的专培，咱也不知道是现在东丽的门槛变低了，还是它背后有什么过硬的关系，或者是真的有点能耐。嗨，英雄不问出处，没准人家真是个天才。杜医生，桑汉，你不舒服啊？从开始到现在，你手就没停过。你有帕金森吗？你只是拉个钩抽吸一下，用得着那么紧张吗？能不能不抖？能不能不抖了？你到底上过台吗？上过几次1、2次？1次还是2次？1次。行了，这不需要你了，你搬个凳子边上看吧。好。爱珠，医生，快救命啊！救命啊！快！爱珠啊，爱珠啊，你要挺住啊你啊！爱珠啊，你要挺住啊，爱珠！爱珠啊！有人失颤，心肺复苏，抢救车，家属后退。好。爱珠，于爱珠，于爱珠。昨日有5名病人入院，其中有3名是夜间急诊，失床的于爱珠转入了监护室。今日会有3名病人出院，以上是住院病人的情况，交办完毕。听说于爱珠的抢救是小叶做的，是的，主任。做得好。重度主动脉瓣狭窄的病人发生室颤，想要拉回来是很困难的。你作为一名新人，能有这样子的应变能力跟处置水平，很了不起。谢谢主任。从今天开始，你就来我跟张真这一组吧，我来当你的代教。好。哎呀，那我嫡长图的身份遭到威胁了呀！我记得你的科研也很不错，明年的国自然，有没有信心冲一冲？有信心。期待你的表现。另外还有一个好消息要宣布，张真近期在 European Journal of Preventive Cardiology 上发表了一篇关于急性冠脉综合症早期干预的临床研究论文，影响因子8.3。都是主任指导有方。像这样的中科院医区期刊，每年拒稿率是非常高的，能够中稿离不开张真平时扎实的积累、勤奋的钻研。我希望各位年轻医生也都要好好向他学习。
同时也提醒一下各位，今年的职称评审即将启动了，核心期刊 SCI 论文仍然是硬指标。吴主任，再弄。最后，借着张真的喜事，也公布一下咱们部门内部做的一点激励调整。从下个月起，咱们科的夜班费从原来的150调高为300元，double。好。哎，那张医生，我们是应该谢谢你，还是谢谢主任呢？啊？肯定是谢谢主任呢。你别谢我，要谢就谢谢各位带组主任们。这一次的激励调整是从我们科室绩效总池子里面出来的，也就相当于咱们各位带组主任们把自己的奖金让渡一部分出来给一线班的同事们，所以要谢就谢谢这些慷慨大方的主任们。和一线班干着繁重琐碎的事，提高一下收入是可以的呀。年轻医生结婚生子养房养车的，张真医生至今还在攒新房首付呢，不容易的。老丈人帮忙，快攒够了。我，周主任真有魄力啊！对，还是得我们的周主任，一下子就把这年轻医生的积极性给调动起来了。那我们就拭目以待，在周主任的领导下，让我们科室的绩效节节高。张真，你别偷着乐，你请客。请，再给你加一油条。不得不说啊，小峰主任做的是真好。新官上任总结的全是虚的，给钱才是王道。那人家小峰主任也是一个又一个夜班，一次又一次急诊过来的，自己淋过雨，才想着为一线班苦力撑撑伞。哎，归根到底还是心内的业绩好。对，现在病人但凡能做肌肉手术，都不可能选外科手术，好多医学生都不爱来心外。哎，你们听说了吗？老姜主任的儿子去整形外科。知道。什么这么惨了吗？怎么回事儿？其实也分情况，介入不光心内能做呀，现在心内心外的业务交叉范围越来越大。除了大血管介入，我听说盛主任在原来的医院就推行过瓣膜介入，那人家的科室绩效也是显著飞升。哎，盛主任是厉害啊，脑子活，肚子大。什么时候我们夜班费能 double 啊？哎，哥，你不是说王院长是盛主任老师吗？那我们心外是不是能跟着起飞啊？哎呀妈呀，你提醒我了，我带你问问他去啊，给大家涨工资，给大家争取福利啊。我问过小然了，他说他想象中的婚礼是在春暖花开的时候。还有呢？你就问“春暖花开”4个字有什么用？那么抽象，我该从哪儿做起啊？你到时候就好好走过来就行。不是，我不好好走过来，我还跳过来，你到底有没有好好问啊？礼服呢？他喜欢是婚纱还是旗袍？你别管了，礼服我负责。你负责？那你负责他的，也得负责我的，不能光负责一个人。各位好。坐，大家坐。各位，在我的任职会上跟大家已经见过面了，所以在这里我就不再做重复的自我介绍了。这是我们中心的第一次例会，在例会之前，我对中心的情况做了详细的了解。让我欣慰的是，我们有着一支非常精干的医师队伍。各位的总结报告我已经看过了，1周之内，在座的所有人再给我提供一份新的总结报告。这大半年过去了，大家可以从医教研3个方面，把今年的工作和去年的工作再做一下对比。我这人有一个习惯啊，就是在你们的述职报告当中，我不希望看到的是那些假大空的语言，希望各位给我的都是详实的案件和真实的数据。如果需要的话，我会跟大家逐一面谈。
你有什么要说的吗？我说得好。说得好，永远都不如做得好。对对，做得好很重要。对，所以我希望我能跟大家一起努力，把我们东丽打造成全国乃至于全亚洲最著名的医疗高地。主任，主任，主任，怎么了？是不是哪儿搞错了？什么搞错了？这个。你在辉阳医院做了这么多台手术，难道都是义务劳动吗？放心吧，本来他们就是我们的签约帮扶医院，都是按照正规流程走的。但这多太多了，个十百千万多1万多块钱。同时，我把你绩效奖金的权重往上调了一点。为什么？这都是你应得的。以你的技术，不管去到哪家医院，那都是个宝。多给你钱，你就心安理得收下就是了。你还特意跑过来问，闷声发财，你不懂啊？是，我发财当然想了，但如果这钱不是我的，我拿了我睡不着觉啊。我一向主张，最优秀的人挣最多的钱，这本来就是你凭本事和血汗换来的，天经地义。再说了，你不想多攒点钱吗？我能帮一点就是一点。所以，这个钱真的没问题。没问题。谢谢主任。都说了自己家人，而且为众人抱薪者不可使其冻毙于风雪。你一把手术刀救那么多人，如果连自己唯一的亲人都保护不了，这不荒唐吗？哎，主任，那我以后是不是做的越多，这也就越多？明白，谢谢主任。还有那个，我觉得这绩效是不是把大家的绩效都往上提一提？什么意思？就赵峰他在新内那边，把好多人的加班费、夜班费都往上调了，那我们新外的兄弟姐妹都看在眼里，会有点意见。你这报薪不能让我一个人热死。行了，你的意思我明白了。谢谢主任。啊，走走走走，我替大家谢谢主任。走走走走走。医生，这个病必须要手术吧？吃药行吗？吃药只能暂时缓解症状，但解决不了它的根本问题。老爷子，给你打个比方啊，这个是主动脉瓣，你老伴是主动脉瓣重度狭窄，瓣口很小。打个比方说，就是心脏向全身供血的这个阀门，它生锈卡住了，现在血流不畅，我们只能通过尽快给他手术，把这个东西给他换掉。如果不及时干预的话，是会有生命危险的。你看他前2天那个状态，要不是我们抢救及时，他人就没了。根本，如果手术完了以后，他人会清醒点。这个是两码事。我们给他做的是心脏手术，做完之后他就不会那么胸闷气短的了，他整个人会舒服很多。现在有不同的方案，我跟您聊聊。您家里有孩子吗？有，我有儿子。哦，那可以啊，您可以找他来，你们商量一下。他大公司里的大项目，一时走不开。哦，对，他明天回来，明天行不行？因为我做不了主，他做得了这个主。可以。好，谢谢谢谢，谢
那今天先住回普通病房去啊？哦不，还是让他住在监护病房吧。住在那边了，我可以省气一点。监护室床位有限，他现在情况已经好转了，得住回普通病房。必须要住回去。是。那好，没事儿，谢谢。你慢点儿。我感觉他其实不太想治了。失能又失智，这样的病人其实很折磨家属的。你看老爷子，颤颤巍巍的，儿子又不在身边，一个人熬了5年，已经超过大部分家属了。的确，5年。谈一谈去。哎，我跟你说，你下次又要尿要拉，你说一声，人家刚刚给你换好，又要换了，对吧？银子啊，我不是你儿子，我是你孙子，我不知道做到什么孽了，这，哎呦，瓶子，瓶子，瓶子，你不要叫了，人家都在休息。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啊！瓶子啊，不要叫了，不要哗啦哗啦，不要叫了！哎呦，瓶子啊，我卫生间去。哎呀啊，瓶子嘞！哎，瓶子哦。你好，请问一下于爱初在哪个房间？你是？我是儿子。哎，瓶子，妈妈，哎，瓶子回来了，你怎么样？我爸呢？呀，左三掉啊，土匪啊，抓坏人了！你干什么？陪着你回来了。你干什么的？我妈彻底认不出我了。他有的时候清楚，有的时候糊涂。现在大概认识妈妈。妈妈，你怎么样啊？瓶子回来了。打！你怎么把这个东西扔在他身上的？哎呀，打死啊！打！你不要吓了你不要吓了打！哎呀，儿子，打死啊！左三掉啊！哎呦，坏人呐！抓！哥，咱不着急，趴一会儿。你别管了。生不如死，是什么时候是个头啊？你母亲的主动脉瓣开口面积现在只有正常人的1/4都不到，这种狭窄的程度，她的心脏每跳一次，都要花好几倍的力气去泵血。虽然她表达不清楚，但是身体肯定非常难受的。张医生之前也跟您父亲说过了，他这种情况需要尽快干预，不然会有生命危险。您建议怎么治疗？一般这种情况，我们会建议经导管换瓣，是一种微创介入手术。简单来说，就是从他的大腿的股动脉用一根导管把人工瓣膜送到心脏，把狭窄的地方给扩开来。但是您母亲的情况比较特殊，她的冠脉血管开口离瓣环比较近，也就是说人工瓣膜可能会挡住血管开口，操作难度会比较大，是有一定风险的。还有什么别的办法吗？还有就是做外科手术，外科手术无论是术野还是效果都会更好，但问题是恢复，因为外科手术的创伤会比较大，恢复过程中很有可能加重他的认知障碍，而且他本身就有糖尿病，恢复得更慢，所以我们不是很推荐。爸爸，你怎么样？还不行。怎么了吗？哪里不舒服？拉肚子停不下来。您最好去消化科看一下，有可能是艰难梭菌感染。什么菌？艰难梭菌，
一个比较常见的院内感染，主要是粪口传播的，大概率是您在帮老伴儿清理排泄物的时候感染的。每次清理完一定要彻底的洗手消毒。你看事情都凑到一块了，你看。那也就是说，外科手术的话，他年龄大了，怕他受不了。但是您说的那种方案呢，又是难度比较大，不一定成功。如果您确定要做介入手术的话，我们会再仔细评估，并不是完全无法实现的。当然，你选择外科手术的话，林主任也一定会想办法把风险降到最低。而且我们有专业的 GICU 团队会对您母亲做微术期的管理。对，我们会严密的监护她的生命各项体征，帮助她尽快恢复。我们的共同目标都是希望她能得到最好的预后。最好的预后就是她心脏恢复了，但是，老年痴呆和半身不遂还是没办法。您可以这么理解啊，现在为您母亲做心脏手术，是为了保障她的生命，有一个好的身体基础，才有本钱去面对其他的疾病。谢谢我跟我爸爸再商量一下。啊，谢谢。辛苦你们。你们最好抓紧一点，他的状况拖不了太久。谢谢。局外住同病房的说受不了了，换病房。哪有那么多病房给他们换呀？至少得有人出了院，那才周转得开吧。哎，给他们拿几个耳塞，好好的沟通一下啊。都干走2个护工了，局外住他老伴这2天腹泻都住消化科了，说是严重脱水，电解质都紊乱。他儿子这2天2头跑，人都累傻了。家属也真是不容易。哦，好，不急了。爸爸休息。让我下来吧。好，妈妈，先不着急。谢谢你，林主。先上去。你松手吧。好。谢谢林主任。你这是干嘛呀？急着做检查呀，来不及了。爸爸没事啊，爸爸。不是有护工吗？护工们都没空呀。检查都做完了吗？妈妈刚把胸片拍完了，爸爸还要做一个什么粪便毒素啊。那这样，你带叔叔去做检查，我送阿姨回病房。哎呀，对，太谢谢林主任，谢谢你真帮大忙，谢谢了，谢谢。检查在那边。好，没事啊，爸爸。于阿姨，我们走喽。哎，林主任。哎呀，怎么了？不高兴？别不高兴，啊！哎，看好。林毅，这是毅。小兔子。行吧，灵兔就灵兔，小兔子就小兔子。小兔子。那如果我是小兔子，你就是小乌龟啊，我们可以来一个龟兔赛跑。走，小乌龟啊，小乌龟啊，小乌龟。
小乌龟准备好啊！我们要进行最后的冲刺了。好快呀！林主任，我来吧。不用，我来就行。准备，撞线。慢点啊！小乌龟啊，小乌龟啊！剩下交给你们，一会儿他儿子就回来了。哎，好的。比赛结束喽，小乌龟，你好好休息。什么时候回来？你小兔子什么时候回来？我们下次比赛再见。哎，小乌龟啊！小宝睡了吗？哦，那算了，睡了算了。手术，医生就说是风险比较大呀，也说不清楚具体有多少成功概率，你说咋办？你辛苦了。主任，怎么不抓紧时间休息会儿？我也就这点时间是自己了，给家里打个电话，一会儿还有点工作要处理。辛苦了，谢谢。都说久病床前无孝子，我这才扛了个3、4天，我就感觉有点扛不住了。难为我爸了，扛了5年了。众多儿子海默病人，照顾起来确实很辛苦的。理想一点的情况，可以考虑请个护工，或者送他去专门的养老院。养老院考虑过的，能排得上队的嘛去不起，去得起的又排不上队。专职护工也一样的，太贵了。不瞒您说，我是独生子，我经济上本来就有点吃力。前2年互联网大厂行情好的时候，还置换了房子，有了2宝，老婆们也辞职回家专心带孩子了。结果这2年，公司是每况愈下，不断的裁员。我上个季度的那个人绩效考核，也不是很好，分数也不高。我这个工作要是再没了，我这家真垮了。对不住啊，周队，我这个时候一般都加班呢，现在人请了假，叮叮叮的还追你跑，跟催命符一样。哎呀！有的时候我真的想撂挑子，但你爸呢？好点了吗？啊，他那个腹泻止住了。哎呀，今天估计在那边病房能睡得好一点。我这2天总能想到我妈年轻时候的样子。年轻时候很要漂亮的，爱穿裙子，穿一个那种漆皮的小皮鞋，然后凤仙花染指甲，长发及腰啊。他还特能干，这每一年都是厂里的3、8红旗手。后来你说下岗了嘛？但是，不管是开个小店还是摆个面摊，生意都比别人好的。老板，来碗西红柿鸡蛋面。好嘞，王大哥，今天还是老样的，香菜给您多放点。那做面特好吃，爽滑劲道，远近闻名。他那个时候就总说人要活个精气神，衣裳湿了架子不倒。我想现在。屎啊尿的都在身上。
还认不出我，我也快不认识他了。他生病了，脑子不清楚了。是，就像我小时候一样吗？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懂，他还不是一把屎一把尿的把我给拉扯大了？怎么到我了我就难了，我就做不到？我是真觉得自己什么东西不是。你已经做得很好了。请进。王院长。多少次抉择，不过是在兑现一场梦。当初的执着，像一首还没唱完的歌。我回来看看世界，还有多少善恶在焦灼。你在哪儿，我就知道，风雨只是经过。栀子的心跳，从来不曾示弱，一双双手缝合在破碎的心河。那数过的伤口，触摸过的黑暗，还是我们哭过，去世就要微笑着。栀子心跳就是需要人把棱角留在最后顽固的紧握。你光划破黑夜，我想总有一个你会治愈我。最怕的不是路太远，是忘了为何活。栀子的心跳从来没有如果，一双双手缝合在坠落的花火，用全力去拼搏，才听懂那脉搏。来时我们颠簸，去时命运都开阔。栀子心跳就是需要人把拥抱留到最后，也不染尘垢。世界再多路口，我想总有一个你会并肩走。新的故事要说。